在我的课上不许谈恋爱。一个班有1万个人，算一半男生一半女生。如果有100个女生同时喜欢我的话，不行，我接受不了异地恋。什么声音？老韩，爷，不许乱刻乱画。是。我操！怎么突然这么冷啊？墙的那边是什么？墙的那边是校长室，我一直是这么认为的，但是我错了。墙的那边是空调。不许打架。我左手。投降。下节课是体育课，同学们都要积极的到操场上活动。疯掉了！这么热的天，你又不想体育课了？这太阳不得把我晒得狂出油，那我痘痘不得长更多了？哎，同学，你怎么这么期待？你不怕体育课把你的脸搞得油乎乎、脏兮兮的吗？不怕，我有秘方。什么东西？就我最近一直在用的欧莱雅男士耀白洗脸奶，它里面有烟酰胺，就是帮忙淡化你脸上这些黑印子的。人这是有美白特征的，坚持用它，上完体育课一样白白净净。给你也试试。还有氢酸，就算是大油田，它也能帮忙洗得干干净净。外面多热，太阳多猛，也不用怕脸，满脸油光，一搓就有泡沫，又细又多，洗完的脸就像被格式化了一样干净。我勒个，这么清爽！你还可以试试他们的水乳，一套一起用，上1天体育课也不怕油不怕黑。那我用了它，班里不得有150个女生喜欢上我了？你家没镜子吗？同学们，校长考虑到同学们特别热，做出了一项重大的决定。难道学校终于要给我们安空调了吗？我们的好日子要来了吗？校长决定出资5000万，在学校门口立一块石碑，上面写着心静自然凉。谢谢校长。不用谢，你还谢上了，反应得过来我的变脸吗，老弟？空调。もう一度お前のいる世界を作ろう。同学们，咱们去给校长降降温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谁蹲？打爆谁说哈？